有没有飞机爱好者胆敢去在弹幕上面猜一下，这架飞机仅仅根据这个造型告诉我它到底是什么样的机型？我带你们绕一圈，然后弹幕上面告诉我它到底是什么款、什么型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真的知道大家等了我视频等了太久了，所以为了补偿观众老爷们，今天呢，我带大家一起试驾一下这一台Cirrus 的 SR22 GTS。这架飞机的价格呢，大概是80万美金。你只要知道，在美国80万美金你可以买到至少2到3台法拉利或者小牛了，所以说还是一个蛮贵的一个价格。但是呢，它有非常好的这个特性，就是跟其他的单引擎飞机相比呢，比如说 Cirrus 的飞机里面都会有一个降落伞，这个降落伞不是给你自己背上去的，而是整个飞机是有一个降落伞啊。如果遇到任何的紧急情况，你只需要拉一下那个小红色的这个把手，整个飞机的尾巴呢就会弹出一个特别巨大的这个降落伞，然后你就会像这个空中这个小鸟一样，在慢慢的降落到这个地上。这个设计呢，和我们上一次拍摄的那个机 Icon 的 A5 的那个飞机其实是一样的这个特点。如果没有看过那个视频的人，赶紧回去点击观看我们那个 Icon 的飞机，也是一个非常棒的飞机啊。但是今天呢，这个飞机呢其实是更实用，然后又非常的适合家庭使用，因为 Icon 只有2个座椅嘛，这个呢其实是有4个座椅，而且后面还可以放行李箱，也可以放狗。在这架飞机其实，在单引擎里面呢，算是个像车子里面奔驰、宝马这个级别了，所以算是比较贵的一个，也是比较先进的一个，尤其它的电子系统都算是非常先进的一个机型了。所以我们今天要进去好好带大家展示一下，我们去看一下这个小型飞机的行李箱呢，其实是在座位的后面，然后你可以从边上这个盖子打开，这个就是你的行李箱盖了。我要进去了啊！哎呀！每次开飞机前一定要检查一下这个飞机的机油，跟车子的这个检查机油的方法是一模一样，就是这是一个油标尺，你拿出来，哎，看机油在这个格就没问题。那我们再放回去。好，我们的加油车来啦 ！Good。给飞机加油的这个跟汽车加油的区别就是，油是送到你的飞机旁边的，而不是你要去加油站里面加。我们现在就完整的观看一下这个小哥给我们加油加油的整个过程。首先，他要接一个，这 What is that? Oh, a ground cable. A ground cable. Yeah. Okay. Just to eliminate the static away from to keep it away from the sparking. Oh, okay. Okay. Yeah. 这个我是第一次看到啊，就是看到没有，这一个小的电线呢，它其实是一个负极的这么一个电线，它接到这个飞机的这个排气管这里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防止静电，就是飞机在加油的时候呢，不会产生这个电火花。然后现在它开始拉这个油管过来。我给不知道的朋友们普及一下，所有的飞机的油箱呢都是在这个鸡翅膀里面，单个的这个鸡翅膀大概是40加仑，2个加在一块大概是90，所以你算一下，1加仑油大概是5美金左右，所以59多少45吗？69。这个东西呢是用来架在勾住前面的这个轮子，然后它这个里面是有电动机的，所以可以直接用这个把它拉出来。但是
我没法打开这个锁，所以说我们就只能靠人力把它推出来了。老汉推车，老汉拉车。啊， 1、2，重来，1、2、3。哇，还是蛮重的哎。哇塞，其实蛮重的。今天我们的飞行路线呢，是从湾区的南部的 San Jose 的这个城市飞到林肯去看一下 Chris 另外一个正在喷漆的飞机呢，然后我们再去 Sacramento， 也就是加州的首府。听起来加州的首府很牛逼啊，但其实是一个人口不是那么多的一个城市，相比于旧金山和洛杉矶来讲。好了，所有的准备工作结束了，我现在上飞机了啊。这个地方和这个地方看到没有，写着 No Step， 所以不能踩在这里，这里很软的，要踩在这个有防滑条上面。好。 OK， 那个我找说明书哈，看看怎么用的飞机。我靠，不会吧，大哥，你第一次开啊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昨天晚上在 YouTube 上视频都看明白了。今天我是机长，他是副机长，是吧？对，副机长、机长，还有后面 Alan 我们的摄影师 Cabin Crew 啊，就把那个钥匙插进去，先不要发动啊。好。1号电池，2号电池启动，红色的推到前面去，最前面去。对，然后把这个推到最前面去。 Max， 然后把这个打开3秒钟 ，Fuel Pump， 1、2、3，关上 ，OK， 然后把这个再拉回来 ，OK， 跟开车一模一样啊。飞机的这个在地上的转向跟拖拉机很像，就是也可以说跟坦克很像，就是它只有一个方向的动力，不像车子有方向盘，所以后面的这个下面的这2个降落的轮子呢是可以单独的踩刹车，所以你如果踩了左边的刹车，那右边就可以转，就会往左拐了；如果你踩的是右边的刹车呢，就可以往右拐了。然后如果你2边都踩，所以我现在是很用力的2边都在踩，所以这个前面的电风扇没有把我们继续往前拉。今天的起飞任务交给我 ，Chris 作为我的教练，今天他跟我说呢，就是在65左右的速度的时候，我要开始拉这个爬升杆。这个呢就是我的操纵杆了，这个是调整这个飞机的爬升的角度，然后这个呢是飞机的油门，然后其他还有很多按键我就不知道是什么用的。屏幕的这个左边呢是我们飞行的时速，然后中间这个是角度，哎，右边这个是什么高度吗？这是高度，然后这个大屏幕呢就是 GPS 了。OK， 来，右手放在这儿，左手放在这儿，开始了。 在这个5500尺的高度啊，刚才起飞发生的一切都太快，我本来想给大家展示一下整个起飞的过程，没想到5秒钟就结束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很快就已经上到5500尺的高度。其实除了硅谷以后，我们可以看这个北加这个地方还是有特别多的农田面积的，而且这些农田开的是非常规整，特别漂亮。加州呢是美国的农业第1大州，虽然说加州同样也是科技的大州，但是从这个天空上看，农业也是面积非常大的。我们现在呢是到这个林肯这个机场，因为 Chris 的飞机是在这边做喷漆，所以我们要去看一下这个工作进程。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是专门给飞机喷漆的工厂。我是第一次来到这种地方，我看到里面有一个飞机正在准备被喷漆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这个应该都是刚刚喷好的，这个漆都是崭新的。
哇，原来的飞机的这个漆面是这么做出来的。其实，在美国呢，有特别多特别老旧的飞机，因为飞机这个东西在制造的时候，其实就可靠性是非常强的，所以它可以开很多年。我在网上面看，就是二手飞机的这个买卖，甚至有50年的飞机、60年的这个机龄的飞机，像这种。可能已经有在30-40年机龄的飞机呢，你就可以很便宜的买过来，然后你可以根据你的这个喜好去全部重新拆掉这些旧的内饰，然后换上新的这个定制所有新的内饰，包括外面的漆面，你可以设计你所有想要的图案，然后去给你喷出来，然后里面的内饰也可以你做出来。尤其是这些，你看到这架飞机，它里面的这个所有的电子系统啊都是非常老旧的了，但是有专门的公司，像这样的公司是可以帮你整个全部换成最新的这种电子仪表，所以其实美国的这个二手飞机是行业是非常高度发达的一个，整个飞机你可以买非常非常廉价，甚至几万美金你就可以买到一个不错的二手飞机，然后再花个几万美金把它全部重新喷新的，内饰换新的，座椅换新的，电子系统换新的，这样的话它就基本上又像是一个全新的飞机了，而且那个发动机啊也可以整个拆开重新重造。我们今天呢就是过来看一下这个 Chris 的飞机在这边喷漆的这个进度啊，虽然现在看起来是有一点点狼狈，因为整个飞机呢有一些部件都被拆掉了，然后原来的漆也被打掉了。这个呢是 Piper Malibu， 也是我一个特别喜欢的机型，原因是因为它可以坐6个人，你就可以跟你的朋友一起出去嗨嘛，所以这个我是觉得特别实用、特别好的一个机型。Chris 呢也是买了几架飞机以后才升级到这样的一个机型里面，因为它可以带更多的人。6月5号的时候，大家记住，6月5号我们会去参加华人的基友聚会。那这架飞机呢会被组装好，然后整个会有一个新的喷漆、新的设计图案，然后那天会给大家亮相的。好了，我们的第一站就结束了，林肯这个地方是林肯，我们过来看一下 Chris 那个，主要是过来监一下工，看看这个飞机是不是能在6月5号之前完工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到第2站，就是 Sacramento， 3个馒头，加州首府。今天过来就是为了在 Sacramento 找一家好吃的餐馆吃一顿。我们现在降落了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我们的飞机，那边是一个特别大的私人飞机，刚刚也降落了。哇，那才是梦想该有的样子。我们现在就直接出去了，从飞机到出口可能都不过20米的距离，不需要任何安检，因为这种私人飞机你是在美国是不需要任何安检，所以特别方便。你看到没有？这就是停车场，也就是说你的车停在这儿，然后从这个门进来就直接上飞机就走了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机场的这个接待室里面，在这里告诉他我们要加多少的油，然后他会给我们安排一个免费的车出去吃饭去。你知道停机费多便宜吗？在这个机场，你如果是临时停靠的是不需要加钱的，就是你在这里加油啊，这些服务其实都包含在油钱里面的。但如果你在这里停，每天晚上才5美金，哇，那么大个玩意儿停在那才5美金。我们飞了1个小时来这个地方，就是为了吃这么一个非洲人开的有一点非洲风格的餐馆。这个好好吃啊！我这也非常棒。哇，好香！
哇，真的，今天的这个天气不是特别好，到处都有风，然后回来的路上也很颠，最后整的我其实有点晕，有点像晕船的感觉，实在是有点 pussy 了，不好意思了。但是今天不得不说，今天真的是一个特别棒的一个体验，因为其实 SR22T 这款飞机呢，一直是我特别喜欢的一款，因为它真的做的特别好。然后没想到今天我们能跟它一起飞这么一段，虽然不是特别久，如果再久一点，我想我肯定会吐在这个飞机里。所以今天的安排也特别好，没有飞得特别远，我们就飞到 Sacramento 吃了个饭就回来了。Chris 呢已经飞行超过1400个小时了，所以他今天带着我飞，整个从起飞降落，每一次不管风大还是风小，他都能做得非常的流畅顺利。希望我开始学我的这个飞行执照以后呢，能做到像他一样，每次就是游刃有余啊，不惧风浪啊，完全没问题。All taken care of， 是吧？今天首先 SR22 这个飞机在我的心里种下了种子，然后就是 Chris 自己的那个6座的 Piper 马里布在我心里面种下了种子。就是玩飞机跟玩车一样，你要一步一步的走上去，你不能上来说我就要开一个喷气式的飞机。但是呢，同样的那个小型的喷气式飞机也在我心里面种下了种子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是赶快回去努力赚钱吧，拜拜！今天就到这儿了，赶紧点击订阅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然后就是 like， 因为你们下一集将要看到更加精彩内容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下期再见，拜拜。